亲收得，六般神用空不空，一颗圆光色非色，尽五根得五力，为正乃知难可测。近里看行见不难，水中捉月真碾得。常独行，常独步，达者同游涅盘路。调骨神清风自高，貌翠骨刚人不顾。穷世子，口称平，实是生平道不平。平则身长披履合，道则心藏无价珍。无价珍，用无尽，利物应机终不吝。三生四智体中圆，八解六通心地应。上士一觉一切了，中下多闻多不信。但自怀中解构一，谁能向外夸精进？从他棒，任他飞，把火烧天徒自疲。我闻恰似饮甘露，消融遁入不思议。观恶言是功德，此则成无善之事。不因善谤起怨亲，何表无生慈忍力？宗义通，说义通，定慧圆明不至空。非但我今独达了，恒沙诸佛体皆同。狮子吼，无畏说，百兽闻之皆脑裂。相向奔波失却微，天龙即听声心悦。游江海，涉山川，寻师访道未参禅。自从认得潮汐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。行一禅，坐一禅，雨墨动静体安然。纵欲风刀常坦坦，假饶毒药也咸咸。我师得见燃灯佛，多劫曾为忍辱仙。几回生，几回死，生死悠悠无定止。自从顿悟了无生，于诸荣辱何忧喜？入深山，住兰若，曾吟幽邃长松下。悠游静坐野僧家，去即安居时潇洒。觉即了不施功，一切有为法不同。住相不施生天福，犹如仰见摄虚空。视力尽，见还坠，招得来生不如意。真是无为实相斗，一超直入如来地。但得本，莫愁莫，如尽琉璃含宝月。我能解此如意珠，自利利他终不竭。江月照，松风吹，永夜清宵何所为？佛性借诸心地应，雾露云霞体上衣。降龙波，谢虎袭，两孤金环明历历。
不是标行虚是持，如来宝藏清踪迹。不求真，不断妄，了知二法空无相，无相无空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，见无碍，豁然盈彻周沙界。万象森罗隐现中，一颗圆光非内外。豁达空，波因果，莽莽荡荡遭殃祸。气有着空，变异的，逆而一环如变逆而舍因真舍忘心有起真理，其舍之心成觉假位。人不了用修行，真诚认贼将为子。损法财，灭功德，莫不由私心意事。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遁入无生之见力。大丈夫秉慧见，般若风息金刚焰。非但空吹外道心，早曾落却天魔胆。正法雷即法鼓，不辞云溪洒甘露。龙象处踏润无边，三圣五性皆醒悟。雪山肥腻更无杂，纯出醍醐我常纳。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含遍一切法。一月普现一切水，一切水月一月色。诸佛法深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合。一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业。弹指圆成8万门，刹那灭却三奇劫。一切数据非数据，与无灵觉合交涉。不可毁不可赞，体若虚空无涯岸。不离当处常湛然，秘籍之君不可见。取不得，舍不得，不可得中止魔得。莫实说，说实莫。大师门开无拥塞。有人问我解何宗，报道摩诃般若力。或是或非人不是，逆行顺行天莫测。吾早曾经多劫修，不是等闲相诳惑。见法创立宗旨，明明佛赐潮汐寺。第一家业手传灯，28代西天记。法东流入此土，菩提达摩为初祖。6代传依天下闻，后人得道何穷数。真不立，忘本空，有无俱浅不空空。20空门缘不着，一性如来体自同。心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犹如镜上痕。痕垢尽除光始现，心法双旺性即真。皆末法24，
众生福薄难调制，去甚远兮邪见深。魔强法弱多怨害，闻说如来顿教门。恨不灭除令瓦解，坐在心殃在身。不须怨诉更由人，欲得不招无间业。莫谤如来正法轮。旃檀林无杂树，欲觅僧成狮子住。静静林间独自游，走兽飞禽皆远去。狮子儿众随后，3岁便能大笑吼。若是也甘主法王，100年妖怪须开口。圆顿教没人情，有疑不决直须争。不是三生成人我，修行恐落断长坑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，差之毫厘失千里。是则龙女顿成佛，非则善心生罪现罪。吾早年来积学问，亦曾讨书寻经论。分别名相不知修，入海算沙徒自困。却被如来苦苛责，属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蹭蹬绝须行，多年枉作风尘客。总信邪错知解，不达如来圆顿智。恶圣精进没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。亦愚痴，亦小癌，空拳指上生死解。直为越往施功，根进法中虚捏怪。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即业障本来空，未了因须还宿债。机逢王善不能参，并欲依王真得挫。在欲行禅之见力，火中生莲终不坏。永施犯众悟无生，早时成佛于今在。狮子吼无畏说，身皆懵懂顽皮答。只知犯众障菩提，不见如来开秘诀。有2比丘犯淫杀，玻璃荧光增罪劫。维摩大士顿除疑，犹如赫日消霜雪。不思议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极。4世供养感慈劳，1两黄金亦消得。粉骨碎身无足愁，一句了然超百亿。法中王最高圣，恒沙如来同共振。我今解此如意珠，信受之者皆相应。了了见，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沙界，海中偶，一切圣贤如电伏。假使铁轮顶上悬，定慧圆明终不失。日可冷，月可热，咒魔不能坏真说。象驾真容漫净土，谁见螳螂能拒彻？大象不游于兔径，
大物不拘于小节，莫将管见谤苍苍。未了无君为君绝。恭送弥勒救苦真经，佛说弥勒救苦经。弥勒下世不非亲，灵宝齐鲁灵山地。拈花印证考三圣，落在中原三星地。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元挂圣号。等待时至点神兵，云雷震开雾极土。天下神鬼不安宁，亲在人天中华母。九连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母垂玉线。收元显化在古东，南北两极连宗序。混元古册在中央，老母降下通天窍。无影山前对河童，婴儿要想归家去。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。朵朵金莲去超生，是得西来白羊子。香儿点铁化成金，每日至心常持念。三灾八难不来侵，要想成佛请礼拜。常持聪明智慧心，休听邪人胡说话。劳山一马念无声，老母降下真天咒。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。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。报事灵童查得清，三官大帝慈悲助。赦罪三曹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。钦点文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。四位菩萨救众生，紧领36员将。500灵官紧随跟，扶助弥勒成大道。保佑香儿得安宁，北方真武为将帅。青脸红发显神通，扯起皂旗遮日月。头顶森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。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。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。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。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。转到三阳弥勒尊，吾皇敕令记下生。收服南延归正宗，来往造下真言咒。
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因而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，亡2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。10叩，1叩，再叩，3叩，4叩，5叩，6叩，7叩，8叩，9叩，10叩手。爱想祈福诵经回向文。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弟子林君瑞，姓女王佩仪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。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月会菩萨，月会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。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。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世所至岛，圣慈昭格采纳。世所至岛，圣慈昭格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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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好，那感谢各位前贤，那后学今天的导读到此，谢谢大家。感谢今天的前贤今天为我们导，各位点传师，各位理论，各位副理论，各位前贤，大家晚安。讲师晚安，前贤们大家晚安。组长晚安呢。感恩啊。洪坛主晚安，曾组长晚安，洪理任晚安，雅欣前贤晚安，王前贤晚安，林爸爸晚安呢。感恩护真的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，各位点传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副领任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坛主，各位讲师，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，大家晚安。洪坛主晚安，林爸爸晚安呢。前贤们，大家晚安。